续航效率高，意味着什么呢？在同等功率下，它的电流要更小。就是同样拉到3000瓦，它的电流会比公平级拉到3000瓦电流要小个几十安吧。然后它发热量也小是吧？对，发热量也小，就是更省电。先开箱一个，这是我刚才说的黑色那个150A 的，对，新款的那个高频机哈。12伏的系统现在其实这款机器的话就是比较完美的了。充电功率2000瓦，150安的电流，充电快，带旁路啊，对于我们来讲呢也比较友好，是各方面的性能比较全面了，对，功能也比较齐全了。对，对于我们来讲呢也是比较用的比较舒服，安装简单，返修率低，对，这是一个挺好的东西了。总结出来的经验，对，因为咱们用户这个使用周期也就安1台到2台、3台，对，就这点经验。你这安了多少台了是吧？你这要测啥？测一下这个逆变器的功能率，就是那个纽福克斯的。拿数据说话，实测一下，这样心里更踏实一些。也防止厂吧，或者改装厂，在这方面，尤其电流的装的做电改装这个，他的经验还是值得大家借鉴的。毕竟啊，用好东西，这个没有售后就是最好的售后。现在就模拟一下房上使用环境呗。对，充电、放电。不是，现在是测它的空载功率。你手里拿这是什么东西？是个电池给它供电。可调电源。可调电源。单纯这个可调电源嘛，它这个启动瞬时功率是很大的。现在已经启动完之后，再用这个可调电源供电，这就是一个准确的功率。你看它这空载功率是多少？这个电流，这是电压。这个线都连好了，讲讲这怎么回事？现在是在测试这一台逆变器的空载功率。接的电是吧？对，这是一个可调电源。模拟一下这个车里头，空载的状况下，它自耗电多少？可调电源这个准确度是非常高的。这个左边是电流，右边是电压。就是它现在空载是这个电流。对，它们14伏0.6安吧。电压乘以电流就是它的功率。算一下，14伏乘以0.6安，8.4瓦，8.5瓦，太低了，8.5瓦。这是一个空载。那非常低的，意味着它的发热量更小。24小时不用停机，就是一直开就可以，几乎可以忽略了。对，小灯泡似的。几瓦的一个灯泡。你看差别这么大。刚才咱们看那个你看50赫兹，220伏是逆变器是正常工作的状态。对，现在没连负载没连负载，有负载咱们就是为了空载嘛。对，什么叫空载嘛？你不要负载。这其中的8瓦呢，包括了这个显示屏的耗电量。包括了逆变器的空载，逆变器的也就是有个8瓦，这个空载是非常好的，非常不得了的。这个是它的数据，在稳定性方面呢？稳定性方面没问题，这牌子在这摆着嘛，我们装了也很多了，可以上反应不错的。转换效率呢？转换效率标称是92%。我们还没有实际测试，我估计肯定是能达标的。应该会超过92%，它这个标注的空载功率是10瓦左右吧，但实际上是8瓦多一点，8.5瓦的。那么就是有没有测过它最大功耗点3000瓦到底能带多大？这个是没问题，就带3000瓦的。对，这里没有问题。3000瓦带3000瓦，只要电池的参数达标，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电池线路的没有问题，对，它这块这个环节就没有问题。它的转换效率高，意味着什么呢？在同等功率下，它的电流要更小。就是同样拉到3000瓦，它的电流会比公平级拉到3000瓦电流要小个几十安吧。然后它发热量也小是吧？对，发热量也小，就是更省电。我们那个车上吧，打个比方，如果10度电，用公平逆变器的话，只能用出8度电来。用它的话能用出9度电以上来，9.2度电、9.5度电的。转换效率高。对，12.9伏。它的空载功率更低。你把这个7.7瓦降下来的7.7瓦。正常我们的12伏电池放电的电压就是在12.8、12.9那块吧。是，就是用光了就基本上这个。对，满电是14.4啊。对，它的
这个电池电压变化呢，它也会影响它的控载功率。正常我们就是13伏左右吧。通常咱们经常用的话，13点就是13伏左右。对，那它功率是13伏左右的情况下，就是7瓦多，不到8瓦。很好的，非常理想。